天要出发玩水，我们是 Lucky Girl 吧？天气感觉很好哎。是一块会积水。我们感觉就是去拍完美照，才是真的认真要游泳。我是认真要去玩的。我没有深潜过哎，你会保护我吗？对啊。看得出来，3个是认真要去拍照，这个是要认真潜水。我们今天要去美人鱼岛跟卡哇河。嘎啦嘎，我就是一直不知道那个河到底怎么念。一样，你念一次。我看。你嘞？卡哇。啊你嘞？卡哇。什么呱啦呱啦？我们现在在等司机来接我们。我这次出国，只跟他说了，不然我们去沙巴，然后什么行程我都不知道，反正他们就已经订完了。为什么导游迟到了？就是很那个意料之中。我们的导游来了，是吗？哎，这是一个很 chill 的一天，但是我们其实搭车看一多少搭2个小时。这个棚子，结果下雨，会下雨，一定会下雨的啦。再请你反着讲。会下雨的啦。看你的发东下大雨骤雨。那是有吗？有啊，你那时候一直讲发东下大雨，然后发东就出来。哦，真的假的？快点说。这个浪。这个雨。换那个，它有分，对。看我们的教练，嗨，要系这个很像系绳的东西，很重吗？预备，快，加油！这种天气，这个雨。确定呢，而且越狼狈越好笑哎。来这里的只有我们是潜水，他们都是浮潜。而且刚才导游超讶异的，他说原来你们4个小姐姐是深潜，一副就是你们是化这个妆不可能来深潜。搞什么东西呀？哎，这个船真的是亮粉红哎。但通常我们的运气都不会太好。泰国是太阳很大，跟水也多。对，我们4个人包一艘船，哎，很漂亮哎！这天气好的时候来一定超漂亮。水很清澈。
晚上来冷的半死。我在手下也一直抖。10:3，抖爆的一天。吃午餐。我们的午餐，螃蟹虾子大餐。不要掉下去哦！拜喽！回不去的他们正在被救援。快回来，回来！拜拜，拜拜，拜。KKday 的会付下午茶，哦，热的。我今天跟我哥说我们去潜水，潜10公尺，好恐怖。然后我说好恐怖，妆掉光了也会这样。为什么绿豆汤里面会有玉米？昨天的玉米就在这了。哎，其实蛮好喝的，有点像塔塔橙，呱啦呱啦什么什么。这个绿绿的感觉很神奇。茶鬼。发挥本能，到哪里都可以睡。我们要去看长鼻猴。阿菜，这是你梦到被鳄鱼吃掉的地方吗？掉到哪里？不止现实偷别人的，连学习语言都偷别人。在等晚餐的时候，我们跑到一个沙滩来玩。当你们是一群女生出来玩，哪里都可以拍照哦。这里是哪里？不知道，不知道，你要问导游。我们回来要吃晚餐，蓝色的饭。蓝色的饭，娜美人的饭，吃完就变娜美人。我们要去看萤火虫，马上要去看萤火虫，探险。晚上的红树林，一片乌漆嘛黑。哇！比泰国还要多哎。我们看完萤火虫了，传小脸超级。我们现在要回去市区了。我们现在要来吃导游推荐的海鲜。不知道会多少钱？没关系啊，反正没有卡，还有臭盘子。来自台湾的臭盘，确定可以刷卡，不然不行。我们拿到我们的宵夜了，走回家吃。哎，马币多少？猜猜看。150，250，150。你答对了，159。这是我们的宵夜，软壳蟹的酱。这是阿红导游推荐的大茄来餐厅，然后搭配我们的饮料，马来西亚的高级饮料，它原价100，比我们坐的计程车还要贵。脚去掉，到底要多荒谬？买了 PP 虾，然后连剥都不会剥，还要看网络。请问我一个不吃虾，我这边看得这么认真，你给我认真看哦。你可以帮忙剥。干杯！好充实的一天哦。